太燃了！全智贤继承亡夫巨额财产，化身女总统，用野心铺就一条通天路。他突然被一个身穿军装的士兵责骂是背叛者。直到枪声响起，总统候选人的安保才意识到发生了什么。他们试图靠近，却被士兵一一射杀。在所有人都四散逃走的时候，徐文柱却逆流而上，挡在了自己的丈夫身前。士兵无动于衷，准备扣下扳机。此时，一个男人突然出现，将他扑倒。可徐文柱的丈夫已经回天乏术，而被抓住的士兵也同一时间咬破了毒囊，服毒自尽。这一切都昭示着背后必定藏着天大的阴谋。徐文柱的身份并不简单，她原本是韩国外交官，但为了议员丈夫能够顺利竞选总统，她不得不辞职回家做好贤内助。最近韩国政坛动荡不安，一切起源于隔壁的邻居朝鲜。据说朝鲜有核武器，所以美国决定对等制裁，战争一触即发，韩国人心惶惶。此时担任韩国总统的是一位女士，她在成为总统之初就对徐文柱非常看重。因此她对于徐文柱选择回归家庭很是遗憾。两个人一起合作了10年，多少有一些情分在。这一次总统找到徐文柱，希望通过她来规劝她的丈夫改变对韩国朝鲜统一问题的观点。徐文柱的丈夫将主要的精力都放在了民生和农业气候、性别问题上，对于统一问题并不是十分在意。韩国新一代的年轻人有80%都反对统一，他们从小生活在韩国，既没有去过朝鲜，也不觉得朝鲜人跟他们有什么关系。为了拉拢新一代的选民，徐文柱的丈夫在统一问题上的立场是，如果以牺牲韩国为基础，那么统一既非必要也不是好事。他甚至说，如果有必要修宪和分裂成2个不同的国家是值得讨论的。简单来说，徐文柱的丈夫并不希望统一，也不关心朝鲜问题。在现任总统看来，如果他上台成为新一任的总统，毫无疑问会是一场灾难。徐文柱立场尴尬，只能表示自己的丈夫今天会去做一场和平弥撒，在弥撒之后会宣布新的消息，很有可能是关于统一问题的新立场。在弥撒之前，徐文柱去见了自己的助理，这位助理忠心耿耿，跟着他做外交官多年，两个走南闯北，去过全球不少国家，也曾见过徐文柱意气风发、野心勃勃的样子。他知道徐文柱这一路走来有多么不容易，自然对于徐文柱放弃一切的选择非常不理解。谁都没想到她放弃一切，想要辅佐自己的丈夫登上总统的宝座，丈夫却会在教堂举行弥撒的时候被刺身亡。人情冷暖在这个时候展现无遗。丈夫的弟弟第一时间跳出来，表明自己要接替继承丈夫的所有政治资源。这时律师为徐文柱带来了好消息，丈夫在死亡前10天将所有的财产公证赠予给徐文柱，而她出身豪门世家，身价足有几百亿韩元。至于丈夫的奶奶与母亲，1分钱都没有分到，丈夫的父亲、爷爷都早早去世，留下一家2个寡妇，彼此相看两厌，但是他们却不得不捏着鼻子，为了2个男丁继续携手打拼，积攒下这样庞大的家业。可现在没想到一切都拱手为他人做了嫁衣，徐文柱的婆婆怎么能够接受这么惨痛的现实？他威胁徐文柱自己要组建一个庞大的律师团队与他打官司打到死，一定要抢回财产。徐文柱毫不客气地直接对他们下了逐客令，因为就连这栋祖宅现在也是他的了，他就算将所有的钱和财产全部捐出去，也绝对不会屈服于一直看不起他的婆婆。这时小叔子却拉住他，厚颜无耻地要求他既然要将财产捐出去，不如捐给自己来竞选总统。徐文柱却直接毫不客气地打开他的手，让他想要钱就去向自己提告，打一场官司。这是小叔子最擅长的领域，因为他是韩国的检察官。被徐文柱狠狠拒绝之后，小叔子的眼神变得阴狠。此时雨下得很大，徐文柱独自一人出了门，而小叔子从窗口恶狠狠地看着他远去的背影。在教堂救下徐文柱的男人接到了一通神秘的电话，对方声称有一个新的工作，酬劳很高，而且指明要他。工作内容是保护徐文柱，但是不能让徐文柱知道，而且要将徐文柱每天见了谁、做了什么，全部向雇主汇报。徐文柱此时决心要查出自己丈夫死亡的真相。警方给出来的结果是，刺客隶属于特战司令部，这家伙据说有精神病，他的住处有很多徐文柱丈夫的照片和资讯，很有可能是因为政见不同对徐文柱的丈夫进行了刺杀。徐文柱的丈夫曾经是坚定的反统一立场，但是现在似乎立场动摇，反统一团体将他视作背叛者。可奇怪的是，这个刺杀者生前似乎并没有跟反统一团体有过交流，警方会将他以单独作案来结案。徐文柱只觉得一团巨大的迷雾笼罩了他，不止这个刺杀者的身份十分可疑，就连救下他的那个男人身份也非常可疑。此人代号马克，也被叫做白珊瑚先生。教会的人说他是脱北者，邻居说他是延边人，同事说他来自俄罗斯某个地方，但根据警方找到的资料，他其实是美国人。
警方四处寻找，试图找到马克来做笔录，可他就这么消失了。徐文柱不知道他苦苦寻找的马克，其实就在他的身边关注着他的一举一动。观察了一段时间之后，马克觉得徐文柱并没有那么脆弱，所以决定不接下这个任务，也不想涉入这件事。偶然的一天夜跑，徐文柱在半路上远远看见了自己苦苦寻找的马克，马克主动将当时他在丈夫遇刺时掉落在地上的项链还给了他。徐文柱有满腹疑问想要问，马克拉着他转身就走，因为他发现徐文柱身后还有尾巴，这些人追着他们进入了隧道。马克将徐文柱护在身后，与他们进行了一番搏斗。这些人并非马克的对手，可是援军源源不断，马克只能带着徐文柱抄近道上了山。他熟门熟路地带着徐文柱找到了一处安静隐秘的地方，在这里两个人终于能够好好谈一谈。士兵在服毒自尽之前曾经说我杀了间谍，徐文柱一度觉得是自己产生了幻觉，但是马克同样听见了这句话，他觉得此事背后定然有主谋，所以在事后翻看过现场的监控录像。士兵在行凶之前曾经在圣经里放下一张白色卡片，马克找到了这张卡片，并且拨打了卡片上的电话号码，结果这个电话号码居然是空号。他尽管是用公用电话拨打的电话，但还是很快引来了身份不明的人，这意味着幕后的主谋拥有着非常大的能量，他能够轻易的让一串号码变成空号，也可以选择任何自己需要的号码去使用。更糟糕的是，马克调查了士兵行动轨迹，发现他在行动前曾经和一个坐在车里的男人交谈，而这个男人竟然是徐文柱丈夫的弟弟。看着监控录像，徐文柱不亚于五雷轰顶，难道说这一切都是小叔子幕后谋划，只为了杀掉一直以来备受期望的哥哥，接替哥哥的所有政治资源，独占家产？这背后必定大有文章。徐文柱先联系了自己丈夫的秘书，从秘书口中，她得知自己的丈夫生前的确有一些异常。丈夫似乎对于自己会被人刺杀早有预料，提前大幅增加了安保人员。其实在被刺杀的前一天，丈夫就显得格外心神不宁，连简单的路线也突然要求掉头。秘书当时迷惑不解，询问这是为什么。徐文柱的丈夫却回头看了一眼身后的车流，回答说有一只松鼠在跟踪我。徐文柱心头一震，因为小叔子的外号就是松鼠。他派去调查刺杀者家属的助理又给他打来电话告知他，士兵的父亲被一群身份不明的黑衣人接走。徐文柱让助理不要轻举妄动，助理却不顾他的劝阻，硬是要跟上去查个清楚。没多久，小叔子的电话便打到了徐文柱的手上，他询问徐文柱上哪里找来这么厉害的助理。徐文柱怒从心头起，但是那边的小叔子却因为手上有了新的筹码而显得格外得意。형수님, 지금 반말하셨어요? 面对得意的小叔子，徐文柱没有露怯，他冰冷地质问小叔子为什么自己的丈夫非死不可。小叔子却给出了一个无比令人震惊的真相。 형은 간첩이었어요. 徐文柱根本不相信这个荒谬的答案。如果一个国家的总统候选人会是间谍，那这个国家的人民还有什么可以相信？在他看来，小叔子一手炮制了一切，害死了自己的丈夫还不够，在丈夫死后还想往丈夫的身上泼一盆污水。韩国检察官的风评大家都懂，他们最擅长的就是罗织罪名，栽赃陷害。小叔子看似认真地为自己辩解，他做这一切只是为了掩盖自己哥哥犯下的罪行，因为无论自己的哥哥是被朝方所杀害还是被美方所杀害，这对于韩国的政治局势会增加更大的复杂风险。他劝徐文柱也不要太相信那个马克，因为马克是美国私人军事承包商瓦尔基里组织的顶尖佣兵。徐文柱依旧不愿意相信这些话。 可这个真相并不那么好查。徐文柱来到教会，想要从跟自己的丈夫交往密切的神父口中刺探出一星半点，却发现神父离奇死在了办公室。马克又一次出现在了现场，并且将他推进了卧室。很快又是一个男人冲了进来，两个人当即扭打在一起。男人并非马克的对手，马克质问他究竟在找什么，为什么要杀害神父？男人却说起了一句类似于诗句的话：“深海里的鲸鱼。”说完这话，教堂的人闻讯赶来，在敲门。趁着马克一个晃神的功夫，男人便跳窗逃跑。马克只能带着徐文柱从暗门离开。同样对徐文柱丈夫的死亡耿耿于怀的，还有徐文柱的婆婆。她动用了自己多年前为一位情报口的高官儿子垫付医药费的人情，从这位高官口中刺探出了一件惊人的秘密。他们最近收到情报，美国助理国务卿安德森·米勒因为泄露政府机密资讯以及违反间谍法而被联邦调查局调查。调查结果是和他通信的人正是徐文柱的丈夫。事实是在徐文柱的丈夫死亡前，他就已经被美国情报部门以及韩国情报部门密切关注，他们怀疑他在与朝鲜方面进行联络。婆婆不愿意相信这样的话。这边马克告诉徐文柱，他的确是顶级雇佣兵，但雇佣兵组织2年签一次合约，他的合约已经到期了。这一次在神父的死亡现场，他在圣经中发现了跟当时士兵手里一样的白色神秘卡片。穿过长长的地道，他们抵达了酒窖。马克在一瓶特殊的红酒前驻足，拔出这瓶红酒的酒塞，发现里面藏着一个特制的长管，管子内藏着几张信纸。
这封信来自于美国助理国务卿安德森。美国的卫星在马仰岛附近发现了一艘万吨级别的核潜艇，这艘核潜艇理论上可以搭载足足128枚核弹头，这意味着朝鲜的核威胁并非只是玩笑意或者虚张声势。美国的这个方案毫无疑问会掀起朝鲜与韩国的第二次战争。如果朝鲜与韩国之间开战，整个东亚地区都会波及，而朝鲜与韩国作为风暴的中心绝对是最惨的。而助理国务卿安德森是美籍韩裔，他不想看到自己的家乡生灵涂炭，于是他再三劝自己的上级三思而后行，可是他却被白人上司直接踢出了会议。无奈之下，安德森只能铤而走险，通过情报手段秘密联系了徐文柱的丈夫，他们曾经是同一所大学攻读博士的同学。看完这封信之后，徐文柱心中的疑惑总算解开了一部分，自己的丈夫或许是因此被一部分认定是间谍，但他并没有出卖国家机密，只是想要调和矛盾，阻止战争。她决定帮助自己的丈夫完成遗志，于是她拿着信再次联系了现任总统，没想到总统却直接烧了这份信。原来总统早就知道这一切，他知道韩国与朝鲜很有可能在美国的推动下再次开战，但是他并不想阻止这场战争，反倒他想要趁着这个机会跳上美国的大船。在他看来，像他们这种小国家是无法永远长袖善舞的周旋在大国之间的，只有跳上一艘大船才能够平安上岸。为了达成目标不择手段也没有关系。这一刻，总统终于暴露出了冷酷的真面目，他其实并不欣赏善良的徐文柱，在他看来，徐文柱的手段太过软弱。徐文柱看着眼前自己曾经无比敬仰的总统，他的信仰崩塌了，第一次流下了眼泪。可她并不是那种脆弱的只会哭哭啼啼的女人，既然总统不帮她，她决定自己来做总统。大选在即，她有充足的政治资历，作为外交官，她曾经的风评非常好。作为一位刚失去丈夫的妻子，她备受民众同情，可以顺理成章地继承自己丈夫的票仓。现任总统就是女性，那么下一任总统也是女性，民众一定早已习惯。但是参加竞选之前，她要为自己找一个同盟，这个同盟就是她的婆婆。婆家是3代的政治世家，在公公去世之后，婆婆一个人撑起了这个家，手腕强硬。如果她能够帮助徐文柱，徐文柱将会如虎添翼。最重要的是，婆婆费尽心血才培养出了长子，但是却在长子距离总统之位只有一步之遥的时候，所有心血毁于一旦。听到徐文柱的话，婆婆动摇了，徐文柱便再给她添上了一把火。如果她成为总统，将会把所有的财产归还给婆婆。搞定了婆婆，徐文柱接着来到了自己的恩师家中，希望这位对朝鲜方面的专家教授能够成为自己的幕僚。但是相同的事情徐文柱的丈夫已经做过，结果徐文柱的丈夫只是提出了和平这个概念，便被刺杀，就连参与其中的神父也不幸死亡。这位教授已经心灰意冷，决定立刻离开韩国搬去阿根廷。在他看来，他们的所有努力无异于螳臂挡车，终究会被碾碎。但徐文柱却诚恳地表示自己不怕被碾碎，只要教授愿意帮助他，他会尽全力改变轮子的方向。婆婆在决定帮助徐文柱之后，便立刻发动起了自己的团队，为徐文柱造势，将他打造成了悲情遗孀，获得了全民的同情。接下来还要为徐文柱扫除他在政坛上的拦路虎。首当其冲的便是小叔子。小叔子曾经在美国醉酒后驾车撞坏酒吧，造成2人身亡，3人重伤。但这件事，小叔子将所有的罪行都推到了在车上的陪酒女身上，让女人替他顶了罪。看见嫂子就是重提，小叔子面色一变，不过他还是嘴硬表示徐文柱手中没有证据。徐文柱却不紧不慢地拿出了铁证，接着以此要求他宣布退选，立刻离开韩国。小叔子立刻意识到是自己的母亲出卖了他。而婆婆也没有闲着，她直接找到了自己儿子生前所在政党的党主席，拿着对方私生子女的把柄进行威胁。党主席面色惨白，询问他究竟想要什么。婆婆表示她要的很简单，只是希望这家伙别挡自己儿媳妇的路，让他的儿媳妇继承儿子的位置，成为所在政党的总统候选人。在宣布参选之前，婆婆却又接到了情报口高官的电话，得知美国并不想让徐文柱参选。而徐文柱也接到了总统的电话，总统觉得徐文柱宣布参与大选就是想要碍自己的事。但徐文柱一点都不害怕，他挂掉电话，以最端正的姿态出席了竞选活动。现场的民众有不少都身着白衣，表达对她失去丈夫的同情。她面露哀伤，一一与群众握手。活动一切顺利，可就在她即将登上火车时，却接到了马克的电话。原来马克查到入境韩国的不只有美国特工，还有一个爆破专家。此人已经抢先一步登上列车，很有可能在徐文柱的座位下安装了炸弹。可是他喊得慢了一点，徐文柱已经坐了下去。
此时他一旦起身，炸弹就会爆炸。就算他不起身，炸弹也有可能会定时爆炸。得到马克的提醒之后，徐文柱疏散了列车上的所有人。警方赶到现场确认情况之后，却面露难色的表示，拆弹小组要在10分钟之后才能抵达，可是炸弹在6分钟之后就会爆炸。马克尝试着进行拆弹，可效果不大。看着倒计时1分1秒的跳动，马克最终做出了一个决定。 他缓慢地靠近徐文柱，两个人一点一点地互相交换。这一刻，两个人近的能够听见彼此的呼吸声与心跳声。成功换了座位之后，徐文柱下了火车，便听见车厢里传来巨大爆炸声。他无比担心地注视着爆炸过后的座位，发现那里已经不见了马克的身影。这一刻，他的心境空了一块。幸好下一刻，伤痕累累的马克便出现在了他的视野中。他掐好了爆炸的时间，提前起跳。炸弹虽然让他受了一些轻伤，却并没有危及他的生命。经过此事之后，大家都劝徐文柱放弃晚上安排好的竞选活动，但是徐文柱却如约抵达现场，登上了万众瞩目的演讲台。他并没有按照原定的演讲稿去背稿子，面对民众，他进行了一番无比精彩的演讲。这通演讲不仅让民众折服，让他到场的恩师无比自豪，就连党内主席忍不住向他的婆婆祝贺。而在暗处保护徐文柱的马克，在这一刻也为他的人格魅力而折服，情愿做他的踏脚石，下定决心趟浑水，送他上青云。晚上，马克找到徐文柱，告知他的处境非常危险，有人对她的丈夫、神父以及她进行连环刺杀，这代表着幕后之人铁了心要发动战争。他想要成为徐文柱的保镖，希望徐文柱能够雇佣他，因为没有人比他更能保护徐文柱。更重要的是，他们有相同的目标，那就是阻止战争。잘 부탁합니다.